那我们的生机饮食苏老师在这边就要给我们一点建议了哈，关于这个呼吸道过敏的孩子哈，有没有什么在饮食上面的建议？可是，在生机饮食里面呢，我想今天要帮生机饮食做个平反哦，因为很多人都会觉得说，是不是会觉得它有点太寒了？对，很多人看你加了东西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啊，你们吃生机饮食太寒冷了。其实我要帮他平反的，就是说生机饮食不全然都是吃生的。好，那当然了，在这个季节哈，尤其是过完年啊，过完年这个季节，春天、夏天。很多的这个我们的台湾的一些植物，像葱啊，葱一月份就出来了，葱啦，还有韭菜啦，还有洋葱啦，还有什么？还有那个蒜呐、辣椒啊，这些呢，它都是属于比较温热的食物哦。它可以少许的呢，在运用在我们的这个烹调的食物里面哦，尤其是我们的这个过敏体质的人啊，我们可以每天运用这个一小杯的姜茶，好，当然不能太辣哈，太辣可能会刺激到它整个呼吸道。那这个姜茶它会温润我们的肺部哦，对我们的这个过敏体质改善会有很大的帮助。肺部的部分，我们也会建议在白色的部分呢，多运用在我们的饮食当中哦。例如说哪些食物是白色？像山药。山药，对，像秋天季节收成的这个梨。有没有梨？水梨。那有的人怕梨太寒冷，可以下去炖。我很多很多的 case 哦，刚刚这个医师有讲到，就是说，学龄的孩子哦，过敏的症状是居多。那就是成年人、中年人是比较少。但是我要分享一个成年人的例子，他非常非常严重的鼻子过敏哦，跟他认识一段时间，然后他严重到什么程度啊？他是一年四季。好，我们会讲说过敏可能会有一个季节性，有一个时段性，365天就在过敏。对，或者有的人是早上，有人是晚上，但是只要我碰到他的时候，不管是早上晚上，他就是在包水饺，真的非常严重哦。那我也劝过他，我说哈，那你是不是应该好好调整？他说珍姐，我真的是我的过敏，我已经用很多的心哦。几乎北中南哦，只要人家说过敏的医生比较厉害，我都会去想跟他认识见识一下。可是对我的过敏没有很大的这个改善哦。那所以说在饮食方面呢，我也是跟他做这样的调配，就是说他的这个饮食是以五谷杂粮为主，因为他过敏，他已经过寒了。它已经太寒了，不能再多吃生菜。虽然生菜是，就是说生机饮食在蔬菜的部分是建议，但是，看个人的体质来建议他的饮食。所以生菜的部分我没有给他，就是给他大量的五谷杂粮。那五谷杂粮之外呢，因为他通常外食比较多哈，所以说他现在的这个冷饮完全都不碰。那冷饮完全不碰一段时间，他的恢复的效果也还蛮不错的。后来我又给他加上刚刚这个教授所讲的这个维生素 C， 大量的维生素 C， 还有 Omega 3的不饱和脂肪酸，那这样子下去呢，他大概现在差不多，我没有记错，大概4个月左右，他的过敏大概好了大概80%以上。我觉得我看到他，我就觉得哇，真的是出乎我意料之外，因为他找过太多太多的医生，那其实呢，医生对他的这个过敏其实也无解。他医生跟他讲说，人过敏是可能是早上，好，可能是下午，那可能是在春季，可能是在秋季。那他一下就可以接受这样子饮食改变吗？沟通了好几次，沟通了好几次，但是他一样，他也是刚结婚不久，他也希望说，他如果说想要跟太太有这个准备怀 baby 的时候，他也担心说，糟糕，我以后的孩子如果是这个样子，他怎么办？所以说，一般来讲，如果你有很严重这种现象的人，他也会觉得说，这个对他来讲生活上很大的困扰了，真的。通常生病的人他才会知道这种生病很痛苦，所以他才一定会愿意接受。那如果对一个健康人，可能他就比较不会去接受。是，对了 ，OK， 好，那像这个 case 的话，林医师你会怎么帮他帮助他？我想，当然饮食也是重要的一环啊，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讲呼吸道过敏，其实跟空气品质关联最大，对，所以一些过敏源呢，比如说有些小孩子喜欢抱着那个填充玩具啊，这样在睡觉，绒毛娃娃，对，那个又不清洗，那个我常跟小孩子说，
啊，你有没有每天洗澡？他说有啊。他说啊，你抱的这个小兔子、小熊有没有每天洗澡？他说没有，十年没有洗过。对啊，那个也要洗，但是它特殊的洗法，要热洗，要不然就要把它冰到冰箱冷冻成冻一天再出来洗，可以杀那个尘螨，对，杀菌消毒，还有冷冻之后，对，出来怎么洗？不是冷冻杀菌吗？再用水洗，先把那个尘螨冻死，尘螨都把它冻死，对对对。然后空气品质也这样，其实刚。提到那个新婚夫妇哦，那个其实有时候丈夫闻到太太的香水味道都可能会过敏，会，所以那个其实会过敏哦，香的臭的都会过敏，对，都有问题。然后现在养宠物的也，所以养宠物也是因为，所以空气要流通了，所以有时候那个天气比较好，窗户要打开，要让它流通。嗯，那个有些中央空调那个常常也是空气流通，那因为要循环，它是用循环式的那个空调，那个空气都没有交换。啊，因为空气交换的话，能源会浪费，所以他们通常都是循环这样子空调，那个空气都不好。嗯，哦，所以你如果找到过敏源是哪一种，你要环境控制，要去避免那些过敏源存在。嗯，比如说养猫养狗的问题好了，那个猫狗的过敏源哦，会悬浮在空气好久哎。嗯，啊，尘螨的话，你可能人不在的时候，它会掉下来就没事了。猫狗，可是猫狗过敏会悬浮在空气中很久，会悬浮很久。所以如果是你抱着猫抱着狗啦，就会产生症状的话，你要考虑这个问题，要常常跟猫狗洗澡，因为哈，你叫它离开猫狗很困难。嗯，所以我都叫它保持干净。对，你一个礼拜要帮猫狗洗一次澡。嗯，那么你这些过敏源就会慢慢减少。那家里要用湿的抹布去拖啦，或者是比较好的吸尘器去吸。嗯，那这样你把它环境控制好一点的，我想你症状呢可以改善很多。嗯，但是环境控制需要时间，不是说你今天做一下就好了，有时候要经过几个月才能看到效果。但是我还更要强调一点，就是治疗很重要，因为这个是恶性循环跟良性循环的疾病。你治疗的越好，它越不容易产生症状。你治疗的越不好，它就像滚雪球一样，越滚越大。其实我常常在治疗这种鼻子过敏啊，或者是气喘的，气喘就咳嘛啊，那个鼻子过敏就打喷嚏流鼻水。你如果你用对药的话，它好的比感冒还快。但是你用的不对药呢，它拖得比感冒还久。所以这个是很大的问题，治疗也很重要，空气品质的控制很重要。是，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来了解一下，眼部的过敏，就是过敏性的结膜炎，或者是显示在皮肤上面的湿疹啊、荨麻疹或异位性的皮肤炎哈，通常也是在接触到对它过敏的物质或环境，就会出现这样的状况嘛。所以其实这种过敏的话，其实我当然除了我们讲什么都一定要还是要经过医生的这种检查啦，那你要知道自己有没有这种过敏性体质，那你还是治疗，但是饮食上面。